豪拉斯·亚诺什。在蒂萨河的边上，有一栋渔夫小屋，屋里住着一位渔夫和他的妻子。遗憾的是，他们没有孩子。有一天，渔夫下了蒂萨河，把渔网抛了出去。他突然看见河面上有个黑色的，跟星星一样闪闪发亮的东西。他继续等他过来。那是什么呢？是一个小小的木盒，里面睡着一个小宝宝。老人把小宝宝抱起来放在船里，然后带回家给妻子看。你看，我在蒂萨河发现了什么？没错，里面有个美丽的金发小孩。老人又说道：我们反正没有孩子，又老了，我们就养他吧，以后有人可以照顾我们。老妇人同意了。很多年过去了，小孩上学了。学校老师有一匹不怎么好的小马驹，他对亚诺什说：亚诺什，你和你的父亲说说，让他买我的小马驹吧。亚诺什很高兴地跑回家，对他的父亲说：爸爸，老师在卖他的那匹小马驹，我们把它买下来吧。我们不需要，儿子，我们都没有饲料给他吃，怎么养他？他可以在蒂萨河边的森林里吃草啊。于是渔夫就买下了小马驹。有一天，小马驹对亚诺什说：你听我说，亚诺什，村子边上有一栋小房子，里面有个破马鞍，你问一下那个主人，让他把它卖给你。如果他不卖，你就把它偷走。那里的主人送给了他。亚诺什把马鞍拿回家，放在马背上。马说道：亚诺什，你再去一次村边，那里有个破的马嚼子，你把它买下来或者偷走。那里的主人没有把马嚼子给他，亚诺什就把它偷回了家。马又说道：亚诺什，去村里吧，那儿有个军官，他有把生锈的剑，你让他把剑给你，或者你把它偷走。军官给了他，并对他说：兄弟，你把剑擦亮，当个军人吧。他回家后，马说道：亲爱的主人，豪拉斯·亚诺什，告诉你爸爸，让他给你买一件新衣服。老人说道：儿子，我买不起，我没有钱。亚诺什继续说服父亲，说他会把钱还给他。他父亲就这样同意了。衣服也买好了，马说道：亲爱的亚诺什，把马具、马鞍、马嚼子和剑都擦亮，然后放在我的背上。亲爱的亚诺什主人，你有个妹妹，我们把她带回来。亚诺什不信，他说他没有妹妹，从来也没有。马说道：绝对有的，在王国的另一边，她被关着，很少能看见阳光。坐我背上，我们过去。他们去了王国的另一边，找到了关女孩的房子。马说道：亚诺什，如果门开不了的话，你就踢3次门；如果还是开不了，你就用你的剑刺他3次。你四处看看，能看见什么？看见的话，就跳到我的背上。我看见一个老太婆。听到这里，马立刻飞奔起来。他们来到蒂萨河的边上。这时，老太婆骑在很细很细的木头上，手拿扫帚，出现在他们的背后。当马匹跳到蒂萨河的另一边时，老太婆劈向了蒂萨河，把河水劈成了2半。老太婆喊道：你能跳过去，运气真好。老太婆回去了。马对亚诺什说：亲爱的主人，豪拉斯·亚诺什，明天我们再去，但你得多加小心。第二天，他们去了同一个地方。亚诺什踢了踢门，然后用力地刺向他，门马上打开了。亚诺什紧紧地抓住了女孩的手，抓得连她的衬衫也裂开了。可他仍然没有办法把女孩拉出来。老太婆骑在很细的木头上，手里拿着扫帚过来了。亚诺什对马说：老太婆来了。马风驰电掣一般的往家里飞，
当他跑到地萨河边上，并跳过地萨河时，老太婆的扫帚挥了过来，但只打到了马屁股。幸亏他还是跳过了河。你敢再来一次，我把你打得满地找牙！第二天，马对亚诺什说：“亲爱的亚诺什，我们今天不去了，明天再去吧。现在我们需要休息。”他接着说：“亲爱的主人，你父亲的花园里有一棵树，树上有3个苹果，你把3个苹果都摘下来，放在口袋里。我们到了以后，你把1个扔向门的上方，另1个扔向门槛，第3个扔向门的中间，用力扔，让门裂开。”亚诺什照做了。他们到了以后，他把苹果分别朝门上、门中与门下扔去，门真的裂开了。女孩伊隆考出现在门口，亚诺什把她带了出来。当他们出来时，亚诺什朝周围张望，他看见老太婆坐在很细的木头上，手里拿着扫帚追了过来。他对他的马说：“哎呀，我的马，老太婆来了，骑着细的木头，带着扫帚。”他们立刻坐上马背，老太婆发出隆隆声追了过来。他们走到一半，马对亚诺什说：“亲爱的亚诺什，你朝背后看一看，我的屁股着火了。”亚诺什往后一看，一片巨大的沉云跟随着他们，马飞奔在前面。他们到了地萨河边上，那片巨大的沉云化作27匹马跟在老太婆身后。马跳了起来，成功地跳到了地萨河的另一边。老太婆与27匹马也都跟着跳，但他们都淹死了。如果没有人把他们拉出来，他们现在应该还在河底。就这样，亚诺什救了他的妹妹。如果他们还没有死的话，到现在还活着呢。